牛は戦国玉工場団。日本の戦国時代の魅力、また会おうこと。川之战是日本战国时代的一场战役，织田德川联军与浅井昭仓联军于元归元年1570年8月9日在近江国浅井郡子川河原进行记战役，即今之河原长滨市野川町附近。据各方记文献记载，当时织田家与浅井家称为野川合战，而朝仓家则称为三田川合战，而子川之战是后来统一天下记德川家所称用。美将国纪织田家在织田信长纪领导下，于统合间之战击溃金川义元一战成名，之后又攻下美将北部纪美浓国斋藤隆兴，成为左信速崛起纪新兴势力。由于当时京都被松永久秀等半神所占据，所以失丁幕府将军足利义超逃到织田家寻求庇护。织田信长为咗实现号令天下纪野心，一方面庇护住足利义超，一方面打住土役纪正义旗号开始向京都进军，首先遭遇到纪就系近江国诸侯阻拦，所以织田信长透过政治联姻纪外交策略，将妹妹亚氏嫁给北近江纪大名浅井长政，成功地同浅井家结成同盟。随后织田浅井联军击败南近江纪六国义贤，即观音子城之战，奉将军上洛，织田信长以将军之名掌握咗实权。但足利义超不满被信长当做傀儡，逐同信长纪关系由合作转为对立，但恐惧于信长纪势力，所以暗中派人带御内书俾越前纪昭仓义景，传达希望朝仓义景能发兵诛讨信长纪旨意。而另一方面，信长察觉到暗潮汹涌，所以以将军之名两次命昭仓义景上洛以直击诛之，朝仓拒绝。于元归元年1570年4月，信长联合拥有三河同远江纪德川家康兴兵讨伐朝仓，曾一度逼近朝仓家根据地一城谷城。然而浅井长政故愿在这个时背叛信长，欲联合朝仓氏夹击信长。在通说中，针对长政纪背叛，一般纪解释是比起长政这代方才缔结同信长纪同盟，但自其祖父辈以来便存在同朝仓氏纪同盟关系显得更为深厚牢靠。根据日本学者太田浩司纪考证，浅井昭仓并非世代交好纪同盟，反而曾经互相敌对。例如在大永五年1525年5月，朝仓教景就曾出兵援助六国并赖攻打浅井氏。实际上浅井朝仓同盟同浅井织田同盟几乎是同时确立。至于浅井长政背叛信长纪真实原因，太田浩司指出，如果同信长继续同盟落去计划，终有一日浅井长政会被信长吸纳为手下家臣团中纪一员，从而失去作为一届大名纪独立性。而浅井长政或者认为，与其咁样，倒不如联合多家势力一同打倒信长之后，再嚟确保自己作为大名纪独立性。只可惜从结果来看，这一步棋浅井长政是走错了。而面对浅井长政纪突然背叛，织田德川联军被杀得措手不及，好彩有木下秀吉、池田胜政及明智光秀殿后保证织田信长全身而退，史称金旗撤退战。织田军在金旗撤退后，朝仓义景停留了在敦贺进行战后处理，并与浅井长政取得联系。5月11日，总大将朝仓景镜率军往近江进发，同浅井军会合，并联合南近江六国义贤试图夹击织田军，但织田信长仍顺利于5月21日返回祈浮。
6月4日，六国军同织田军于野州河原遭遇，但被柴田胜家及左久间信胜击溃。浅井昭昌联军则在美浓纪绥井尺附近放火，并于长比、安美竹寨置兵防备织田军。朝仓军于6月15日返回越前，首将忽寿村、通口直房受到侵犯献城，长比、安美二城相继陷落。6月19日，信长自其埠出兵进入长比城。6月21日，信长于府御前山布阵，命令深可城、半井正常、斋藤利治、柴田胜家、左久间信胜、丰屋赖隆、木下寿吉、丹羽长寿等人在小谷城城下大肆放火。6月22日，信长率殿军竹田广政、中条家中、佐佐城正等炮队500人、工兵30人后退。6月24日，信长将小谷城同川对岸纪横山城包围，信长自身于龙之备地区布阵。随后德川家康再次率军会合。朝仓家由朝仓景建派兵8000人支援浅井氏，于小谷城东方纪大伊山布阵，连同浅井军5000人，合计13000人。双方在紫川遭遇对峙。上午6时，紫川之战开始。首先由德川军纪走井中次同小笠原长宗向朝仓军发动攻击，但未能有重大突破。然而浅井军纪先锋基野元昌却率领浅井军纪精锐部队在击破织田军先锋半井正上后，又连续攻破池田恒兴、木下寿吉、柴田胜家等大将纪军阵，而据浅井三代纪声称是织田军部下纪13道防线中有11道遭到突破。担任后援纪道叶良通最后及时率众支援，夹击浅井军。后来德川军方面终于有战果，首先本多忠胜强行由正面突破，随后迂回进击纪神原康政，德川家康亦陆续取得进展。浅井朝仓联军纪右翼开始溃败，最终浅井朝仓军鸣金朝北国往环道方向退兵，结束佐治川之战。据说双方由清晨5时战到下午2时，织田德川联军阵亡者有800多人，浅井昭昌联军则有1800人，受伤者推测约为阵亡者纪3倍左右。以当时纪战争规模而言，算是死伤相当惨重，直至今日战场附近仍能见到血穿血源。信长军追击到小谷城前约50丁，并随处放火，原本想一鼓作气攻下小谷城，但考虑到怕一时难以攻下，于是撤往横山城方向，并将横山城攻陷，然后进入横山城修整。紫川之战受损最严重既是浅井家，包括重臣远藤直经、浅井正之、浅井正晴、宫削家晴、金川氏直等多名主力大将都战死阵亡，领地亦被从中截断，南北分隔。朝仓家则有真病直龙、真病直晴、真病隆基等将领阵亡。后来浅井昭昌与比瑞山纪一向中增兵联手，数道成隙攻略织田领地，造成织田大将深可城、半井正上及织田信长之弟织田信治阵亡。亦由于呢件事，织田信长对支持浅井朝仓纪自愿武力展开残酷纪反击手段，包括火烧比瑞山岩历子。另一方面，织田信长认为以武力不足以取胜，所以开始离间浅井家，从内部崩解浅井家。由于浅井家领地被分开为南北两部分，固守南方佐和山城纪基野元昌所以兵粮短缺，在木下寿吉散布基野元昌为其内应纪流言下，浅井长政心生疑惧，后来更3度拒绝支援基野元昌兵粮，终于逼得基野元昌向织田投降，亦决定阻浅井家灭亡纪命运。紫川之战之所以冷门，是因为这场战斗在当时来看并不是决定性战役，双方既损失加埋一起都不到3000人，而对于这场近50000人参加纪战争来讲算是不值一提。
所以从军事角度来看，张子川之战描述为双方打平或者织田小胜会更加合理。